听腻 Windows 内建音效了吗？你只要搜寻音效，打开系统音效设定，就可以变更各种音效。Windows 11开机声也可以选择关闭。比较常听到的像是这个、这个或这个。如果你手边有音效 Wave 档，就可以手动替换。我把常见的音效改成自己想要的。最后来看一下效果如何。还是熟悉的声音最对味。